早安，早安呐、早安，你好，起来啦？啊你起床啦？啊起来啦？啊起来啦？啊！你起来啦？呜，去哪里？去哪里？Jackie 啊，早安。Jackie 早安，你好。早安，你好。你说今天星期六，妈妈在家里休息，可以陪 Jackie。哦，可以陪 Jackie 一天，好不好啊？Yeah，你有什么要求今天？学说话，还是学唱歌？又跑了。那是你睡觉的笼子。干嘛？给大家看看你 Jackie 晚上在妈妈的房间睡觉了。哦，是吧？是不是 Jackie？妈妈给你铺一个布，要不然你把那桌子全咬烂了。你坏不坏？你要上还是要下？下来呗，下来呗，走，走，下来来。来了，来下来。下来，真听话，来下来。来吧，来。